朋友们，你们好！老唐今天正式从南宁出发，一路北上，回到湖南老家。那么今天的下一站呢，是在柳州的话，还有一台沃尔沃140的要给它去维修一下。那么这台沃尔沃主要的毛病呢，就是联合动作，别人的是大臂起得慢，它这个是大臂起得太快，二臂收到一半，大臂到头了。那么这毛病，希望老唐到现场能够解决它。这也是很多沃尔沃140都有的一个通病，希望不是太难。那么这一趟老唐也愧对了海南以及茂名北海那边的粉丝朋友了，不能及时下来给你的设备检修，希望见谅。因为毕竟只有那么久要过年了，所以我慢慢的往回靠了。我怕的是过了那边，然后越走越远，越走越远，离家越来越远，那真的是可能过年都在外面了。那还是传承一下我们中华的传统美德嘛，有钱没钱回家过年。那么在柳州附近的有需要维修的，这2天还可以继续私信或者是拨打抖音官方的电话联系老唐。在柳州的话，可能2天左右吧，2天之后就会直接跨入湖南老家，湖南怀化。